您正在收听的是 SBS 中文普通话节目。阿尔巴尼斯表示，奥楚航的工作独立于联邦政府。教皇方济各巴布亚新几内亚之行受到热烈欢迎。特朗普封口费案宣判时间推迟至美国大选之后。以下是新闻的详细内容。澳大利亚总理阿尔巴尼斯表示，澳大利亚储备银行的工作是独立于联邦政府进行的。此前，前工党国库部长斯旺对澳大利亚储备银行提出了强烈批评，称其行动有害且适得其反。储备银行行长布洛克周四表示，利率将在可预见的未来保持高位，并警告人们将面临更大的财务压力。阿尔巴尼斯为储备银行辩护，表示他尊重其在经济之中发挥的作用。The Reserve Bank undertake its work. They do so independently of government. We respect the work. 储备银行独立于政府开展工作，我们尊重他们所做的工作。他们负责货币政策，我们负责财政政策。我们一直在努力确保通过设计生活成本缓解措施来减轻通货压力，同时确保这些措施能够为降低通胀贡献力量。教皇方济各在访问巴布亚新几内亚期间受到了热烈欢迎。现年87岁的教皇方济各抵达莫尔兹比港，继续他为期12天的东南亚和大洋洲之行。在方济各抵达巴布亚新几内亚数小时前，人们已经聚集在路边载歌载舞，欢庆场面一直持续到深夜，直到方济各的车队经过。方济各的行程包括与总督会面，然后就其社会正义优先事项向政府当局和外交官员发表演讲。此外，方济各还将探访由两家慈善机构照顾的儿童，并在玛利亚圣地向巴布亚新几内亚的主教、神父和修女发表讲话。方济各是继1984年若望保禄二世之后第二位访问巴布亚新几内亚的教皇。您正在收听的是 SBS 中文普通话节目。听众朋友，欢迎您继续收听 SBS 新闻简讯。接下来我们来关注一下其他方面的消息。纽约一名法官已将美国前总统特朗普封口费案的宣判时间推迟到11月5日美国大选之后进行，以避免出现任何的政治偏见。特朗普封口费一案原定于9月18日宣判，但是特朗普的律师提出延期申请，称担心选举会因此受到干扰。法官梅尔昌现在计划在11月26日对特朗普进行宣判，除非案件在此之前被驳回。特朗普政府的一位前成员表示，他相信哈里斯将在不久后举行的美国大选之中获胜。特朗普的前通讯主任斯卡拉穆奇告诉 SBS 新闻，多个因素表明民主党候选人哈里斯将赢得选举。他表示，指向哈里斯获胜的主要因素是美国各年龄段群体的更替。It's going to be a very close election, but I do think that Vice President Harris will win.这将是一场非常接近的选举，但是我确实认为副总统哈里斯会获胜。我认为这是一系列综合因素作用的结果，但是主要因素是他代表了美国的年轻群体。自2016年以来，选民结构发生了巨大变化。正如我之前指出的那样，自特朗普在2016年成功当选以来，已经有超过2000万婴儿潮一代去世。斯卡拉穆奇曾是特朗普政府的成员，但是在特朗普上台之后不久，他因在一次采访之中发表有争议的言论而被解职。来关注一下国际货币市场。截至澳大利亚东部标准时间早上的6:55，在国际货币市场上，一澳元可以兑换0.667美元、4.730人民币、5.202港币以及21.384新台币。新闻节目最后再来看一下全国各主要城市今天的天气情况。
悉尼可能有阵雨，最高温度24度，墨尔本晴，最高温度19度，布里斯班晴，最高温度28度，堪培拉是有阵雨，最高温度20度，阿德莱德可能有阵雨，最高温度18度，珀斯可能有阵雨，最高温度20度，达尔文晴，最高温度35度，霍巴特多云见晴，最高温度16度。了解澳洲，融入澳洲，欢迎登录 sbs.com.au/language/mandarin 获取更多澳大利亚新闻和资讯。